我叫米热古丽，我非常喜欢摄影。虽然我不是专业的摄影师，但是我有一个发现生活美妙细节的眼睛。我的工作是写景，常常需要拍照来记录工作。慢慢的，我也就养成了拍照的习惯。脱下警服，便是新疆的风景发现者。这里非常美丽，无论是淳朴的农村风景，还是正在建设中的城市，或者具有特色的景区。苏巴什古城在我们这里非常有名，这些都是我们新疆特有的。因为喜欢摄影，所以我会在快手上分享我们新疆的现代生活。今天我带你们去我最爱吃的火锅店，这里有很多丰富的菜品，展现我们新疆的特别生活，让很多外地的朋友更加的了解我们新疆。新疆的发展很快，在这里长大的我深刻地体会到了这样的变化，到处都是新修的高楼大厦，夜晚的城市灯火通明，到处都是热闹的。我希望能够让更多的人了解我们新疆。